约翰·里卡特，据《镜报》10月1日报道，美国一男子为了让孩子停止哭泣，竟然用强力胶将两月大宝宝的眼睛嘴巴都给粘住，并将宝宝放置在枕头和台子下。目前这名男子已被逮捕。近日，美国德克萨斯州和丹佛警方接到线索，来到一家汽车旅馆的房间里，在那里他们发现了一个被埋在枕头和台子下的两月大女婴。这起案件的报案人为女婴的母亲，她告诉调查人员，因孩子哭闹不止，29岁的父亲约翰·里卡特 Johnny Lee Carter 用拳头猛击孩子的头部和肋骨。在房间里，警方还发现了强力胶水。经调查发现，约翰在殴打孩子之后，用强力胶将宝宝的眼睛嘴巴给粘在一起，再放在枕头和毯子下。有媒体报道称，孩子的父亲于9月16日被警方联系之后逃跑。此外，约翰之前就因家庭暴力而服刑。目前，约翰被控对儿童身体造成严重的伤害，于周一在埃尔帕索被逮捕。封面新闻为您编译。如果您有新闻线索，欢迎向我们爆料，一经采纳也费用酬谢。爆料关注 ,XX 爆料 QQ, 3386405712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